对于这样的一个跟年龄相关的常见疾病，那我们从这一次的记者会，我们就知道，它这是一个这个普及率非常高的。那我们今天就会知道，对这样的话，我们应该先从一个疾病的认知，也就是说，这是一个疾病，不是一个单纯打呼。因为我们事实上我们在其他研究发现说，会打鼾的病人，事实上因为不断打鼾，他的颈动脉也会比较狭窄哦，所以这个是一个打鼾不是无害，它是睡眠呼吸中止最主要的表现，所以这是疾病的一个形态的认知。第二就是必须要做一个检查。那检查为什么我们说在今年我们会推行所谓的居家睡眠检查？因为很多的病人换到一个陌生的床、陌生的环境，不管冷气太强、床垫的舒适程度，还是韧床或枕头，很多病患他在真正在医院里面睡起来，事实上它的有效率并不是最好的。那居家睡眠检查虽然它的频道比较减少，但是它是在一个熟悉的环境，能够呈现真实的睡眠的一部分，所以早一点做居家的睡眠检查，这个在时效性是有帮助的。第三个就是要确诊，那你经过整个检查的结果，经过专家来把这些资料分析、确诊，以及配合你的临床的各种检查的一个结果跟症状，我们做一个确诊，最后就是治疗。那我必须讲说，治疗来讲，我们一定是非侵犯性治疗是优先的，手术是第二线，是一个 salvage， 就是一个当第一线的治疗，非侵犯性治疗没有效，我们才考虑侵犯性的手术治疗。那在这同时里面，我们可以事实上我们都必须要在整个生活形态里面要做一些调整，因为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的这种病患。事实上，我们都必须要，我们现在的推行的一个概念叫做，从生理时钟开始做起，因为多数现在很多年轻人都晚睡熬夜，所以生理时钟事实上是诺贝尔2年前的一个发现，生理时钟是很重要的。比如说我们会建议早一点睡，比如10点多睡、11点睡，这些把生理时钟提早的话，我们肌肉张力就比较够，睡觉就不会塌陷阻塞。生理时钟。第二就是说，我们一定要让病人经鼻呼吸，不要张口呼吸。这些不管是带呼吸器还是正常的呼吸，我们就要经鼻呼吸。所以，我们刚刚2位讲者有讲到，事实上我们要改善的是鼻子的阻塞、过敏性鼻炎这些在治疗前我们就应该要同时治疗。第三个就是说，我们甚至一定要训练我们的肌肉，让它不要嘴巴张开呼吸，经鼻不经口，这是一个很重要。然后这些局部的治疗之后，我们同时让病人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尽量侧睡，不要仰睡，因为我们呼吸道在亚洲人是比较扁的，那扁的长轴是在侧颈，所以侧睡的时候就可以对抗整个重力。所以就为什么很多老公睡觉的时候会打鼾，太太就推一下，让他换一个姿势，这个整个鼾声就在一定的时间内就会减少，因为睡姿的改变。那第4个是全身性的，就是体重。因为体重这个很胖的时候，我们在呼吸的行为不能够肺部正常呼吸，我们很用力吸就会变成一个负压，我们的呼吸道就会塌陷。所以我们必须要睡眠的生理、局部、区域跟全身，我们这都要给病人一个整体的治疗，然后再配合说我们认知到这个疾病，我们检查出这个疾病，那我们可以从非侵犯性的呼吸器开始做。那如果呼吸器有些时候我们专科医师还可以去搭配，有些行为、有些的方式、有些的一个结构是会阻碍呼吸器的使用，那我们再去调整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达到我们一个整体性的全人的医疗。谢谢。